美国空军研究变形体空对空导弹，是想提升对中俄高机动目标的拦截效果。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罗小飞。美国空军呢最近公开了一些资料，展示他们正在研制的变形体空对空导弹。一般空对空导弹大家都见过，不管什么射程、什么制导方式、什么样的气动布局，大多数都是一个细长的一个杆状的导弹呢，要靠导引头截获并且跟踪目标的雷达或者是红外信号特征，然后呢用弹翼实现机动，对目标进行跟踪，直到最后将目标击毁。那么如果说目标机动能力很强，速度比较快，经常能够从导弹导引头的市场中冲出去，然后这个空对空导弹就不知道该怎么飞了。美军最早使用空对空导弹就是响尾蛇的时候，曾经跟解放军空军交过手，就出现过解放军战斗机咬住美军战斗机，后边一架美军飞机又飞过来救驾，就发射了一枚空对空导弹，然后呢解放军战斗机急转弯摆脱了导弹，那个响尾蛇导弹就没跟上解放军飞机嘛，但是正好看见前面那架美军飞机，那也是个不错的红外辐射源嘛，然后美军僚机发射的导弹就把美军长机揍下来了。现在的空对空导弹，比如美国的 AIM-9X、 中国的霹雳10，都有极强的机动性，基本上被霹雳10盯住的战斗机是不太有可能有逃脱的命运了。但是美国空军认为这些导弹只是靠弹翼保证机动性，不仅不一定能够应对未来的高速目标或者是无人战斗机这种高敏捷性目标，而且有可能因为剧烈的机动产生的阻力导致损失航程。所以他们想出来的对策是要求空对空导弹的弹体进行变形。简单做个比喻就是以前的空对空导弹只能靠导引头在弹头里边运动偏转跟踪目标，就好像是一个人眼睛可以转动，头不能动。而美军的变形体导弹除了要求眼睛能转动，还要安装一个能转动的脖子，这样眼睛看到的范围就更广。而且呢，这种弹体的变形也会给机动带来一定好处。同样还可以做个比喻，简单比喻，如果我们在湖上划船，划一艘特别细长的赛艇，那个转弯就比较费劲了。但如果这艘船是可以弯曲变形的，像一条鱼一样，那么它在水面上转向可能就更快了。美军目前是用海尔法反坦克导弹进行了改造，用来进行效果验证，但是这里边有很多技术细节需要解决，才能让导弹真正走上战场。比如说这个脖子转动速度够不够快，如果不够快，不能让眼睛跟上目标，那就没有足够意义了。所以就需要全新的紧凑型的电磁电机、轴承、齿轮还有相关结构，组成一套全新的电子控制驱动系统，在保证灵活的时候还必须轻巧，并且这个导弹的颈椎必须足够结实，不能在高速飞行的时候一扭头自己先颈椎骨折了。那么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美国空军呢在搞一个使用填充弹性体还有金属内部骨架的一个复合结构，并且要求这个结构能够承受高超音速飞行条件下900度的高温。美国搞这些东西是不是战略忽悠我们不知道，因为美国也经常拿出一些设计方案是用来误导竞争对手的，能不能把这个 PPT 变成实际产品，那就看各国本事了。比如美国以前忽悠苏联搞新型化学武器，结果苏联干成了，美国自己没干成，这种事儿美国出过。某些领域美国也忽悠过中国，也出现过类似的效果嘛。那我倒是觉得美国这个思路用在空对空导弹上，如果比较难以实现的话，换个领域可能很快就能出现好的效果。比如说我们在微型鱼雷上采用这种设计，说不定就可以提高我们鱼雷声纳导引头的搜索跟踪效果，让我们的高速微型鱼雷可以有效的拦截对方的鱼雷。那么这样一个思维方式我们也是可以尝试的。